这次全部的东西呢，花了43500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庞。现在呢，我人在东京巨蛋 Tokyo Dome。那今天到底来干嘛呢？相信很多人已经猜到了吧？当然不是来看棒球啦。今天是 Love Love Sunshine A-Class 的 First Live， 耶！这次又抽到票了，而且还是在东京巨蛋呢。上一次来东京巨蛋已经是 Muse 的环流 Live 的时候来买周边的，那时候也有抽票啦，不过就是没抽中嘛。虽然台湾也有转播，可是刚好当时就有买到了日本这里的转播的票，所以就想说干脆来日本，然后就顺便来这里买周边。上一次也只有这样子买了周边就走了，这次呢，当然也是一样，先买了周边，就来看一下这次买的东西吧。首先是惯例的荧光棒，两只，要两只才能挥嘛。然后还有这个。这个好像是荧光棒的套，也不算套子啊，收纳袋吧。它这个圆形的，然后蛮大一个，感觉好像可以装个1、2、3、4、5支吧，4支5支的感觉，应该是4支。它可能是要帮我们把1到4全部装进去。然后这一个好像是一个小包包吧，单肩包吗？不知道。然后一样，上面是9个人的 logo， 还有这个算票卡夹吧，挂在脖子上的那一种。有西狗跟右的，他好像还有送什么东西，因为这个东西它后面的价钱是1389加税，然后我买的时候我记得是买3000块，所以好像有多送一个什么票的样子，应该是电影的票吧。大概看了一下，感觉它是电影票，应该是你这一张吧。然后 T 恤，这次的 T 恤，老实说这次 T 恤啊，我不是很喜欢啊，水兵条纹，可是因为上一次买过了，应该是 Happy Party Train 的那一件吧，我觉得还蛮好穿的。他们的 T 恤都还蛮软的，所以我就买了。还有这是他虽然写是第4次的 Live 的外套，不过他这个不知道为什么他不是用这一次的服装，而是用一个黑色，然后还有小恶魔的脚，小恶魔的，所以就买了。如果是用这次的演唱会的设计的话，我搞不好反而还不会买。再来一样是惯例的场刊，哎，这次好像有书盒哎，他这次比之前的好，硬质的塑胶的书盒，书盒。棒，嘿嘿，我才不要给你们看里面呢。然后最后两个，这个是徽章，其实我觉得徽章也蛮值得收藏的。不过之前买过的一个徽章，它上面已经泛黄了，它外面有一层胶，那个胶好像会泛黄，就算没有晒太阳或怎么样也会泛黄。感觉这个也是有涂胶的，所以可能过一阵子也会黄掉吧。我好像那个 First Live 的没有买到，那时候没有想说要买，后来之后的3次，包括这一次就好多都买了。然后是最后这个是望远镜。我这次好像票的位置感觉好像又不是很好，巨蛋感觉又很大，不知道到时候会被放到哪里。就像说他觉得买 DVD 抽的票感觉好像位置都不是很好，不知道他们会不会真的有在这方面先做一点调整。他的望远镜也是有他们的 logo 啦，所以就算不看也可以拿来做个收藏嘛。而且他有个套子哦，套子上面一样是他们的 logo 的。这次全部的东西呢花了43500，好像比上一次还多了一点。为什么啊？是因为那个这个吧，这种包多买了，之前好像没有买过这么多东西，都是一些简单的小东西而已，所以这次花比较多。好了，那接下来要去找一下转蛋的地方，在部分的地方在那边，可是转蛋它好像不是在那边，不知道会在哪里，而且不知道这里有没有，就是给我们一个空间可以让大家聚集在那边换我们抽到的东西。那演唱会这里的转蛋呢，因为他们用的是500块硬币嘛，然后换钱是跟他们工作人员换的，一次最多好像只能换2000块而已，所以我之前都是在还没来之前就在别的地方就先换好了。那这次呢，因为早上很早就出门了，之前去换的那些 Sega 都还没开，所以我就先来这边买完东西之后呢，刚好这里其实后面就有一家 Sega，所以我就是在这边把钱换好，可是在换钱的时候才发现，应该是最近啦， Sega 它有活动，就是一次投500块，其实它每次都有不同的活动啦，投500块就可以拿个什么资料夹或什么的。那这次不一样的是，它投500块是给你个点券，然后用点券可以去跟他们换东西。这次刚好就是跟 Love Live 还有 Sega 合作那个 Hanamaru， 所以我就还没去转蛋，现在这边就花了不少钱了，这里总共有15张，它有分
一二期，一期的是一张可以换一个资料夹，那我可能就不会投那么多了。二期是换到软胶吊饰，而且它是随机的，然后三个年级分开，然后随机的，所以只能用抽的，就投那么多了。夹到东西没有夹到很多，因为我觉得这一家它真的会弄得比较难一点点。反正人多嘛，就大家都在那边换，一个人没夹到，换另外一个其实就不会注意到，其实它很难夹。所以今天夹的比较少，只夹两个，三个东西而已，两个小只的这个。然后一个大的这个抱枕，刚好等一下可以拿来抱枕。好，那我要先去换一下那个软胶吊饰了，总共就换了五个啦。这是二年级的，然后这是一年级的。原则上，我如果只是想要有喜口跟柚的话，应该就是各抽两个啦。那因为这次刚好他们就是跟哈拉玛鲁的联动嘛，所以其实哈拉玛鲁我觉得也蛮有那个收藏的价值的，所以一年级就多拿了一个。那我们来一个一个看，先看一年级的。哎，这个什么呢？啊，哈拉玛鲁，马上就是哈拉玛鲁了。再来第二个，希望可以直接中一个 Yoshiko。哎呀，红色的，是卢比。哎呀，是哈拉玛鲁，又一个哈拉玛鲁，重复了，这次没抽到 Yoshiko。再来两个二年级的，右或其他都可以啦，我比较想要右。最好是右吧，耶、yeah, ！马上就中了一个右，最后一个，刚刚好哎、欸，七个，这样子二年级都有了，一年级可惜差一个优西口，它这个不是走在这一家有啦 ，Sega 都有，所以之后这几天如果还要去别的家夹的话，再看看抽一个两个吧。好，那这次真的要去找软蛋了。那、啊、这里现在还有跟 Boom Festival 的，不知道是商店、快闪店吧，后面一个好大的 Hikaki 的脸。到转蛋的地方了，他在后乐园站这里出来，刚好在刚才买周边那里隔着东京巨蛋的另外一边，可能是因为这里就是在东京嘛，所以就算完全就是没有票也比较方便过来，所以来的人就比较多了，在这里超挤的。找到了，在那边往那边开始排，不知道还要排多远呢、欸、哇，还看不到底，这样子还没到底啊，我不会这样绕一圈然后底下绕到刚才上楼梯的那个地方吧。哦，看到了最后尾，啊、哦，转完了，这次比较快，大概加上排队，总共只花半个小时的时间。它这次的编制跟之前的比较不一样，之前原本是虽然转蛋跟换钱都是同一个入口进去的，可在中间呢，它会分岔成一边是到换钱那一区，然后换完钱之后再到转蛋那一区，然后另外一边可以直接进到转蛋那一区。可是这一次它是直接进到一个小区域里面，然后里面有三四个柜台是拿来换钱的，其他就是转蛋的。这是它总共有44种，超多的圆形的看巴吉嘛，然后有一个好像是感觉那个好像是装光剑的套子，还有就是绳子、手绳跟吊饰，这些东西每个都各9个嘛，然后那个小吊饰呢又有加上了好像 Sailing to the Sunshine in Tokyo Dome 这4个，所以总共有13个，再加上4个专辑封面的那一种方形的看板机，总共有44种，要抽到全套是不可能啊，这次就是希望至少右跟右西口能够各拿到一个，就是4种东西各拿到一个啊。这次我总共转了20个，因为它一台机器一个人一次最多可以转5个嘛，我就转了4台。这次它还有另外一个不一样的地方，就是它的机器侧边都有贴纸，把它贴起来没办法看的，所以就只能就完全凭运气的去转。我就每一台都给它转5个，转了4台，这样子。我们来看一下这次转哪些吧。这也是小吊饰，然后这个是那个感觉上是光剑的套子，这是圆形的看巴吉，这是手绳，这是方形的看巴吉。运气很好，这次放进康巴机居然只转到一个而已。而且我刚才看了一下，感觉好像想要的几乎都转到了。那我们先看最烂的方形康巴机，是 Mirai Chikido 的封面吗？还是另外一张的？我不知道，也可能是记错了，应该不是 Mirai Chikido， 好像是新的单曲的。手绳的话，哎，这一个蓝蓝的要的哟。那另外一个好像是 Ruby 的样子，这个颜色我看不出来，它应该算是橘色还是粉红色的，应该是橘色啦，应该是七卡吧。它的吊饰好像都是船锚啦，所以没有分。不过蓝色的肯定是右，没错了。再来看巴吉的部分，看巴吉这总共转到了5个，所以就算我有没转到的，也可以拿来换一下。那个 Mary， 然后2个戴亚的，看来又要给 Mary 了。然后一个 Conan， 3年级又转到了，不过还是要转到一个 Yoshiko 啦。
现在就是把另外那三个，因为一个要留给梅里嘛，另外三个三年级的，如果可以换到一个药就好了。再来是这个，应该是 Blado 的套子，灰色的肯定是右西口了，蓝色的肯定是右的啦。所以现在这样子，套子的部分两个我要的都有了，一样还多了两个，这个是西卡的，然后还有一个紫色的 Mary。最后小吊饰的部分，感觉重复的比较多。我原本以为只是右，就我仔细看上面的字，它是 Sailing to the Sunshine 的 Sailing。这小吊饰感觉没有一个是我要的。对 ，Doom 也有两个。原本以为红色的是 Daya， 结果它是 To 了。那不然来一个 Sunshine 好了，没有。哇，连那个演唱会的名字都抽不起。最后一个是 Hanamaru， 可以换的东西其实还蛮多的啦，就来把它换掉吧。这次可以换东西的地方算我比较不太适合，不过我也一样还是准备了一种塑胶盒跟白板。这次我把塑胶盒里面已经粘贴了许愿的双面胶，这样子粘住了，就不用在那边担心它又滑来滑去了。不过今天也没下雨啊，所以也不用担心这个。那再来写一下，大概就先这样子吧，就是要的看霸机跟 Yoshiko 的那个手绳，然后就摆着等人上钩吧，就这样吧，我就慢慢摆，如果能换到就换到咯。好的，那现在已经四点了，等一下也差不多要进去了，再一个小时就要开业了。那这次没办法换不到，没有换到药，所以就插了一个药的看法局，那个小吊饰就算了，不是很重要。可惜刚才又多换了一个 Yoshiko 的这个套子，不过也没什么用啊，就留着吧。啊，看完出来了，就是这部分是东京巨蛋，跟上一次第三次的比起来好太多了。上一次的演唱会让我觉得有一点失望，可是这次不管是舞台效果还是歌曲的安排，真的很棒。那最后呢，是要来让大家看一下，这次更棒的是这一支光剑。我刚才介绍的时候只是给大家看一下，没有跟大家讲是哪里特别。这一支以前光剑按钮它就是亮，全亮，然后切换颜色就是突然变色嘛。可现在不是的，这支这真的变光剑了，它是这样子。有没有看到？它是渐变的，它是从上面咻的上来，换色也是一样，咻。的这种感觉超厉害的，赞。好，那今天这个影片就到这边哦。如果大家喜欢影片，下面记得帮点喜欢。想看更多影片，想要看更多这次来日本拍的其他影片，就订阅频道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哦，拜拜。